跟我耗了这么多年，就为跟我说声谢谢。我本来想痛痛快快说完就走人。这么挤兑我？啊，你这么挤兑我，就觉得你不配。你进去等会眼镜摘一下，眼镜摘。我就碰你一身都不至于多老婆。完事儿之后没事，聊了之后。我操！哭了，操！